四月五日，九时七分，进入清明节气。春草青青万里余，岁至此时，生气旺盛，阴气衰退，万物吐故纳新，大自然呈现出春和景明之象。俗语曰，清明前后，种瓜点豆，此时正是春耕春种的大好时节。勤劳的农民挽起袖子，卷起裤腿，汗水滴下，春耕大忙。三月三日天气新，长安水边多丽人。清明既是节气也是节日，人们在这一天祭祀扫墓，表达对祖先的追悼之情，踏青赏春，感受每一抹微风带来的新芽破土时的微微颤动。我们在清明慎终追远，更在和煦的春风中拥抱自然。